2017年，我们的第一次正式见面，他笑起来像个小太阳。那时我好像真的被他的发电机电到了。2018年，我们的第一次正式合作，这是我人生中一个转折点。炙热的夏天，他真的特别好，但也很拧巴，还好我们还是在一起了。2019年我们火了，但他和公司的续约谈崩了，他怕影响我，想要放弃。我说天塌下来还有爱在。2020年他被迫跌入低谷，我将他带在身边，说干不下去就退圈，有我给你兜底。23岁我想成为他的树，保护他，为他遮风挡雨。2021年他送给我一条象征着永恒承诺的小骨头项链，说我是他永远的狗崽子。2022年我们一起过了一个温馨的年，我们开始打磨角色，而探班成为常态。2023年无名上映，质疑声扑面而来，他的安慰抚平了我的紧绷。微博之夜的黑白婚服很好看，但我们的同台好像越来越困难。2024年他时隔4年终于完成了他的第一张专辑，里面偷偷藏着一个我，那么我的专辑就叫我在吧。2025年有人通过我欺负他，但我希望他再次记起的是我让人撕掉那3个数字，是只有爱与被爱。我希望自己能成为他坚实的依靠，虽然我们在个性上有所不同，这并不妨碍我们彼此理解和支持。如今站在新的起点之上，回望过去的日子，我有了更多的期待与憧憬，因为有他在身旁，每一个明天都值得去勇敢追寻。所以在此刻，我想大声宣告给所有人听，亲爱的肖战，你是这个世界上最棒的存在，我会一直陪伴着你。看到你被他们不停地认可和追寻，看到你幸福的微笑，我会比你先落泪。而且你看，人家事业，对吧，也是春风得意的，两手抓，两手都要硬，挺好的。难得的情谊，难得的情谊不容易，在这个圈里啊，高处不胜寒，真正能交到知心的朋友很难的，真的很难。我到现在，爱情是自然发生的，你想抵抗都抵抗不了的。我们看花絮就知道啊，我们看花絮，看大宝那个眼神你就知道啊，那掩饰得住吗？那发光的眼神，充满爱的眼神，渴望。小宝是不做则已，一做就是特别坚定，他特别坚定。蛛丝马迹了吗？你看大宝的眼神，你看出什么来了吗？你看大宝的眼神。大宝眼神有没有泄露他的心秘密？你觉得？你说实话，伪粉对吧？作为一个伪粉，他都能看出拉丝来了。小宝更拉丝。我不跟你说，我有一次问小宝嘛，小宝就说他哥哥最有棱角。因为我拍戏回北京10天，我再看到他，小宝就瘦了，脸塌下来。我说你怎么瘦了这么多？他说他喜欢上镜有棱角，像他哥一样。说他哥上镜最帅最有棱角。我那时候还不知道他哥谁呢，现在知道他哥是谁了。我哥最有漏，各种撒娇撒内内，内核强大，他俩内核都很强大。小宝是一见钟情吗？也有可能，也有可能俩人都是一见钟情吧。哎呀，双向奔赴的爱才能更持久。时间证明了，就是双向奔赴。现在用事实证明说，事实说话，时间证明一切。在一起，一直在一起呢，放心吧。一直都在一起。拆真细皮，假细皮拆，真细皮怎么拆啊？每年花8位数，8位数是多少？差不多吧，差不多。他俩平时不秀恩爱，他们很注意的。最违规的秀恩爱就是花絮里，后来就节制了，因为不怎么在同一场合出事。但凡同一场合在一起，你们就看小宝的眼神，对吧？掩饰不住，没办法，毕竟年轻，掩饰不住。伙子们都来看叔父的直播，给我吃了一颗定心丸。大家好，我是王一博。
最近喜欢唱的是《男孩》。曾经以为他和他相爱。被采访时，战歌已经在创造101了呀。好不敢多唱。战歌临出门，觉得这件衣服太艳丽，就急忙的去换了一件。所以舞台上战歌穿的是这件蓝白相拼的衣服。Hãy cùng mà rom tới, mày thôi cùng căng thấy chứ. Kệ dưỡng chị đã uất anh căng là chơi rom mày. Thời là lời nói nữa. Cho play nhé, mày mà tiếp. Mày cùng lên tới. Ai kêu ông cột này này.